眼前是一根中间断裂的起重机吊臂，找了半个巴基斯坦都没人敢修。这种工程机械不但长度巨长，而且重量还十分重，没有专业的辅助设备都很难维修，维修起来要花费大量时间和人力。原本车主想着当废铁卖掉算，但重买一根又是一笔大开销。后来经熟人介绍，来到几十公里外的卡拉奇一家专业维修吊臂的简陋作坊进行维修。想让这根大臂恢复原状也是十分简单，但是要想让大臂保持原来的强度也有一定的难度。好在这里的师傅见多识广，这种程度对于师傅来说只是青蛙的满载小儿科。虽然可以直接用乙炔进行加热后矫正再焊接，但大臂的强度和韧性肯定会失去了，所以他们采取最靠谱的修复方案，就是偷梁换柱的方式进行拼接。先利用低配的角磨机将变形位置裁切下来，裁切工序看似简单，实际也不简单，必须有经验的师傅才能操控。因为大臂变形后，钢板内肯定会产生非常大的应力，经过长达半小时的切割下，盖板也顺利切好了。现在只需要把切好的上盖卸下来，接着进行下一步的工序。现在并不能直接进行拼接新的盖板上去，因为下部位置也出现严重变形，所以需要进行矫正。由于使用液压机的方式，两端没有任何可以支撑的点，只能在两边焊接钢管作为支撑力，中间放上一节加长的钢管进行支撑，并在另一头放入液压机进行矫正。由于大臂钢板的硬度是非常硬朗，单靠机械是无法拉直的，所以师傅同时还需要利用乙炔枪一边加热一边用液压机矫正，这方式也行不通。于是他们想到直接把液压机转移到变形的位置上，进行更精准的矫正，同样使用乙炔枪进行加热，再配合大锤敲击使变形部分归位。为了后期方便安装上盖板，内部装上2条横梁。为了确保大臂的弧度能恢复正常，师傅想到利用传统的线条进行精确的测量。接下来制作顶部的钢板，为了打造出精准大臂的弧度，师傅利用木板进行描绘，然后再制作出用于参考的钢板模具。接着在这块平平无奇的钢板上，用刚刚的模型在钢板上反复的测量，确保出来尺寸精准无误差。在折弯过程中需要师傅们默契配合，因为设备上没有任何数值参考，在这过程中也有一定的难度，要耗大量时间和人力。几次测量和折弯，现在的钢板也终于有模有样了。出来的工件师傅还需要利用大锤轻微对表面不平整的位置进行矫正，再次用模型测量内部看看是否有偏差，确认没有任何问题后，接下来进行拼接工作。搬到大臂前，利用吊链辅助安装。为了方便调整，师傅们在工件焊上铁块作为手柄，合并上后，接着利用直角尺反复测量，现在可以进行焊接固定。通过师傅一番努力下，所有的缝隙都焊接完成了。用清水对填补的位置进行清洗干净，等待干透后，刮上一层腻子，增加光滑度。为了更接近新的模样，师傅在表面喷上一层光亮的漆，不仅美观，还能防锈，一举两得。由于大臂过长，喷漆比较耗时，通过半小时操作也就完成了。断裂的位置已经毫无痕迹地恢复原状了，为师傅们高超的技术点赞。